把它掰开的时候会有一种很轻盈的沙沙声。如果你不着急的话，可以把它们冷藏一晚再吃，口感会更好。今天我们来做轻芝士蛋糕。这个配方表里的黄油可以放也可以不放，其实味觉不敏感的人吃起来也没有多大的区别。还有另外一个配方是牛奶版本的，这个你们也可以试一下，也挺好吃的。然后就是模具的选择，像烤蛋糕的模具基本上都可以用，不管是烤戚风的阳极模具或者是不粘的都可以，还有活底固底的也没有什么要求。但是如果你用的是活底的模具，就在外面包2层锡纸，怕烤的时候进水，因为这个我们是要用水浴法来烤的。把黄油和奶酪放在一起，在微波炉里面转2到3分钟左右，软化一下。如果是冬天室温特别低的时候，建议你们还是隔热水操作，要不然这个奶酪不太好搅顺滑。把它们完全搅拌顺滑，这一步千万不要偷懒哦，不然成品可能就会有颗粒感，吃起来不够细腻，还有可能会出现布丁层。接着我们把蛋黄分离出来，放到奶酪里面，但是如果你是新手的话，建议这个蛋黄还是一颗一颗的放比较好，等前面的搅拌均匀了之后再放下一颗。蛋清的话可以先冷藏着备用，低温更容易打发。这里也是要把它们搅拌顺滑的，包括后面的每一步都要搅拌顺滑，不能有一点颗粒感。如果你是隔热水操作的话，这一步完成了之后，就可以把容器从热水里面拿出来了。把奶油倒进去，搅拌搅拌。如果是做的牛奶版本的，就倒牛奶。把它们搅拌均匀了之后，我们就把低筋面粉和玉米淀粉一起过筛进去。这里我要说一下，我有试过全部都用低筋面粉，或者是全部都用玉米淀粉，也试过一样一半的。全部都用低筋面粉的话，好像没有那种入口即化的感觉。都用玉米淀粉的话，又感觉化得太快了，所以最后就决定一样一半。这个口感比较适合我，它也是有入口即化的感觉，但是不会化得特别的快。芝士糊做好了之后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我们把烤箱打开预热，上管180度，下管115度左右。挤一点柠檬汁到蛋清里，我们就要开始把它打发了。第一次我们打3秒钟左右就差不多了。把蛋清打散并出现大泡泡的时候，我们放1/3的白糖进去，接着打。打到大泡泡变成细腻的小泡泡时，我们再放剩余白糖的1半进去，然后还是接着打。打了蛋白再细腻一点，看不见小泡泡，而且稍微有点纹路后，我们把剩余的白糖都倒进去，继续打。这里我全程都是用的低速打发的。轻芝士蛋糕的蛋白我们打到湿性发泡就可以了，因为它不需要像戚风那样长得特别的高。把芝士糊稍微再搅拌一下，取1/3打好了蛋白放到芝士糊里面，用蛋抽上下划3下，左右划3下手法把它们稍微拌匀，或者用刮刀翻拌也可以。我们再把芝士糊倒回蛋白盆里，用刮刀翻拌均匀，不要画圈去搅拌，防止蛋白消泡了。蛋白如果消泡了，这个糊就会有很多的气泡，烤出来的蛋糕就不够细腻。在模具底部垫一张油纸，侧面的话我一般不垫也不抹油，不管是阳极的还是不粘的，感觉都挺好脱模的。蛋糕糊倒进去之后，把它们稍微震一下，把里面的大气泡给震出来，然后把模具放在一个深点的烤盘里，倒入适量的冷水，大概2到3厘米左右，然后放入烤箱烤15分钟左右，温度不变，放在最下面一层。这个时候上管的温度会比较高，我们给它烤15分钟左右，是为了让它上面结一层膜定型，这样后面烤的时候就没有那么容易开裂了。烤完后把上管的温度降到130度左右，下管不变，继续烤50分钟左右。如果是冬天的话，可以在烤箱里边焖一会儿再拿出来，要不然温差太大了，有可能表面会起皱。这个牛奶加黄油版本的做出来会光滑一些。
脱模的时候像这样转一圈，因为它有重力的拉扯，就会自动的脱离模具的边缘。这个蛋糕出炉后不需要倒扣，也不需要等它完全冷却了再脱模，只要不烫手了之后就可以取出来了。把它掰开的时候会有一种很轻盈的沙沙声。如果你不着急的话，可以把它们冷藏一晚再吃，口感会更好。